青春，也会有念念不忘的记忆。你要留意身边的缘分。我能不能好好站着？不能就离我远点行吗？你流星花园看多了，以为自己是道明寺吗？还真有人敢欺负你啊！开个玩笑嘛。玩笑这个开才好笑。你说许念有没有看出来？到底要干嘛呀？你不是一直想看 Supermoon 吗？那一天，对啊，你在看月亮，我在看你。你明明是见面就互相抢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怎么现在就迫不及待想在人群里找到你呢？要一起上太空了。许念念，你出来。什么约定也不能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啊。你是不是要忘记我？亲爱的许念念同志，我喜欢你。